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4月29号，星期四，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的今天的题目有两个，一个是人口议题持续发酵，影响中国的全球地位；第二个是拜登对国会说了什么。我们今天就这两个议题。关于人口议题，其实我们已经关注了一段时间啊。那么全世界目前都在屏住呼吸啊，看中国怎么公布它的第7次人口普查的结果。所有的数据和所有的证据都指向这次人口普查的结果，中国人口会下跌。那么英国的《金融时报》4月28号头版报道，第7次人口普查的结果是中国总人口跌破14亿啊。那么他报道引述这个知情人士透露啊，那么第7次人口普查工作已经在去年12月份已经完成，只是影响太大，迟迟不能发表。那么人口对中国的经济发展、消费能力、养老等问题有重大的影响。那么报道说，最新的中国人口普查结果，全国总人口不到14亿啊，这是60年以来的首次下跌。这就意味着中国的人口提前被印度超越。印度目前的人口已经达到13.8亿，而且还在增长当中。那么英国《金融时报》的报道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啊。那么于是国家统计局在它的官网发布了一句话的公告啊，时间是2021年4月29号13点27分啊。那么这个公告是这样说：据了解，2020年我国人口继续保持增长，具体数据将在第7次全国人口普查公报中发布。那我们说过，越少的字，内容越重要。那么国家统计局这句话什么意思呢？有几个意思。第一个，国家统计局是在反驳《金融时报》的报道，因为影响太大。这第一。第二，为什么要保持增长的基调啊？因为没有办法承受下跌带来的冲击啊，因为冲击量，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冲击啊。第三，这个统计公报公布的越晚，那么越反映了外界的猜测，就是数据很难看。延迟公布是因为国家统计局正在对数据进行做手脚。第三、第四，如果这个情况持续下去，那么国家统计局公布的结果会没有人相信。那么中国是在2020年11月1号到12月10号进行了10年一次的全国人口普查。那么新华社报道说，有700多万普查人员对14亿人口进行了全面的普查，包括数据处理、评估、汇总啊，然后会在今年的4月公布主要数据。根据当时的说法，那中国在2019年年底人口已经超过了14亿啊。那么今年的3月15号，国家统计局新闻发言人刘爱华说，人口普查已经进行到最后的审核汇总阶段，打算在4月上旬举行发布会啊。那么4月16号，刘爱华又说，统计结果将力争早日公布，理由是第7次全国人口普查准备在第6次全国人口普查发布资讯的基础上，增加更细的资讯，同时大幅增加普查公报的数量，因此工作量增加。这个把自己架起来了啊，这就会有问题啊。这个因为他找了一个这个理由呢，这个理由出来之后，他后面就很难办啊。为什么？因为数据越多，这种就是造假的难度就越高。最近几个月，中国的官方媒体越来越悲观啊，那么纷纷表示人口未来几年可能出现萎缩。人民银行上个星期发布它的工作论文，估计总生育率即妇女一生可能生育的平均子女的数量
少于 1.5 啊。那么官方估计的数据是 1.8。这个论文指出啊，就是它叫工作论文，中国的人口形势已经出现逆转，转型后人口衰减的速度将超乎想象，教育和科技进步难以弥补人口的下降。中国人民这个论文说，中国几乎高估了出生率，这几乎是事实。中国人口转变带来的挑战可能比预期要大。那么，另外，最近1个月，有关地方人口的报道也显示，中国人口的趋势。21世纪经济报道20号指出，至少有26个地级市披露了相应的人口资料，其中8个城市人口出现了负增长。即使是经济相对发达的江苏省、泰州、扬州、镇江、常州、无锡都是负增长。那么另外，中国公安部在2月8号，公安部户政管理研究中心发布2020全国姓名报告，里面透露，截止2020年12月31号，出生并到公安机关进行户籍登记的新生儿总数是1003.5万人，比去年同期下降了14.9%。那从结婚人数、新生儿的数量以及大数据分析，结果都是指向中国人口总数跌破14亿。人口专家易富贤指出，这是昨天他在推特上的发言，我引述一下。他这么说，他说人口普查数据12月初就已经出来，迟迟不敢公布，调整来调整去，最后还是定调人口正增长，人口总数保持连续，意味着出生1000万以上，出生率 1.0 左右，这是绝对不可能的。这是易富贤的观点。他说公元2000年2010年普查没有遭到有效的质疑，当时我的质疑力度还不够，中央对人口数据完全没底，任凭利益集团、统计局、计生委、人口学界篡改。易富贤认为2000年普查应该只有 12.2 亿，就是人口数量，补漏成了 12.45 亿，又额外增加了2000多万，公布结果是 12.658 亿。2010年普查实际应该是 12.6 亿，公布为 13.4 亿。福建公布的数比原始数据多出了 10.8%。他说他朋友打电话给国家统计局，获悉普查公布时间要推迟到5月，意味着动摇了第7次全国人口普查方案。这次真的是厉害了我的国这是易富贤说的。易富贤指出，20年以来，我是唯一质疑中国人口数据腐败的人，在媒体、学刊、内参发了大量的文章，动员人大代表、政协委员提案追责人口统计腐败，并且在2017年、2019年引发了2波巨大的国际舆论。国策不是腐败，但造假人口数据就是超级腐败，是集团性的职务犯罪。那么看这次没有勇气承认人口真相，严惩人口领域的腐败。人口政策人命关天，人口领域的腐败危害性远远超过政治和经济的腐败。我们就想一下，人口问题为什么也重要？为什么他要在这些方面去作假？我们讲第一，人口是一个国家的基础性的条件一个国家的基础性的条件包括什么呢？包括人口，包括国土，包括气候，包括自然资源，包括地理位置地理位置很重要。那么这是构成了什么？构成了一个国家的基本盘基本盘很重要，这是第一。第二，中国的人口问题比其他国家的人口问题更重要。
对中国来说更重要。为什么？因为中国整体的经济发展水平、经济发展水平和社会发展水平都很低，它平均水平都很低。它的优势是来自于人口。你想一下，中国成为第2大经济体，它人均 GDP 很低的。它如果没有这么多的人，它不会成为第2大经济体。如果你按照平均人数来，经济体的结果是什么？就是人口乘以平均数得出的总量啊。所以它的优势，中国的主要的优势，或者我们讲中国的战略优势是取决于人口。那你比如说中国的国家实力啊，如果有国家实力，从哪来？从每个人的身上来。中国的政府的这个财政收入从哪里来？从每一个企业来。它比如说战略威慑，我们什么叫战略威慑？你任何一个国家跟中国打仗，你都想一下，这有14亿人口，跟一个14亿人口的国家开战，你总是会有很大的压力，因为他人死不完啊，你打起仗来死人呐。所以这是一个对中国来说，人口这个因素对中国比对其他的国家更重要。如果没有这个人口的因素，中国在全世界屁都排不上啊。这是第二，那这是第2点。第3点，当中国人口开始下跌的时候，那么全世界在看待中国的时候，或者对中国进行判断的时候，它就会变化啊，它就会变化。尤其是什么？尤其是当印度超过中国，成为全世界最大的人口国家，而且中国跟印度靠在一起，这件事情一发生，这件事情就不一样了。中国就失去了什么？如果印度从战略上来说，印度的人口超过了中国，那么中国就失去了趋势。你不要忘记了，当年中国是怎么起来的？中国的起来并不是因为中国有钱或者中国怎么样，中国啥都没有。但是当大家都看到这个趋势在中国这里的时候，那所有的企业都跑到中国去，因为你有趋势，你有趋势就有未来，你有未来，我就必须买这个未来，我就必须在未来下注。这就是为什么中国过去30-40年持续增长并不完全是中国自己干出来的，是全世界凑出来的。买你，在你这下注，当大家都在你这下注的时候，你就时与势就在你这一边。你想一下，当印度的人口超过中国了，趋势跑到哪里？趋势跑到印度去了。中国一失去趋势，不管你现在有什么优势，你想一下，西方国家比中国优势多了去了，从政治制度到国家治理，到这个社会发展情况，到平均水平都比中国高。为什么企业还往西方国家跑？那往中国跑，不往西方国家跑？趋势在中国。可是当你发现一个结果是，人口开始下降，趋势不在你这里了，趋势不在你这里，不管你有什么优势，大家都会离开你，大家都离开你，就没有人买你的账。这就是为什么国家统计局在这个人口，这不是面子问题，这是真正的实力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为什么国家统计局，你想一下，去年12月份就已经出结果了，现在的计算机汇总是什么问题？是汇总根本不是问题。所以拖这么长时间，说摆弄就摆弄，几个月了，4个月了吧，啊，所以之前呢，很多国家对中国的判断，包括最重要的其实是什么？最重要的是投资者，国际的投资者，他们没有看到这些情况。这情况当然，只要媒体在报道，这件事情早晚会出来啊。那你看，他们不会不知道，只是会慢一点啊。现在开始关注了。
现在关注结果会是什么我们就讲讲结论。结论是，人口问题最终会影响中国的国际地位，或者我们叫全球地位这是第一个。这就是为什么国家统计局必须顺着之前的谎言往下编的原因。这就是为什么他这件事情搞了3-4个月还没出不来的原因是什么？因为这件事情太重要了，影响太大了你干了半天的结果不如这个数据一次性出来的影响大。那这次这件事情，国家统计局跑出来刚才讲的那句话非常重要。为什么？这就是一个国家混乱的开始一个国家呢，它弱小没问题，它只要有趋势，往前发展的趋势，往上走的趋势，所以它不管怎么差，基础不好没问题。没有基础可以建立基础，没有的条件可以创造条件，还没到的发展水平迟早会到，只要你趋势是往前走。国家统计局现在的这个动作说明了什么？它会顺着那个谎言往下编，但是这里面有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什么？这个谎言大家知道了就不买账了。我刚才讲，只要大家不买账，后果就很严重，这是第一个。之前的谎言是有效，为什么？没有揭穿，大家没有成为关注点，没有成为分析的重点。我都讲过很多次，谎言只是在一定的时空中有效，超过这个时空就无效了。当大家都不买账的时候，这件事情就会出现一个什么结果？出现混乱出现混乱。我就说，你弱小，你贫穷，你这个基础不好没关系，因为你还是迟早会到的，因为只是时间问题。但是现在这个情况是什么？现在情况就是当你发生混乱的时候，好，你有的优势就会失去。混乱是怎么造成的？就是国家统计局这个公布的这个数据。你想一下，之前刚才易富贤的那个数据当中，你刚才怎么说来着？12亿变成12.2亿，你改成什么呢？改成12.658亿没关系，差不太多。然后你现在这个实际上是12.6亿，你公布成13.4亿，差的比原来多了那你现在是跌破了14亿，甚至你如果按照易富贤的数据来看，它应该可能比13亿还要低。意味着什么？你现在搞这个14亿以上，这个差距就更大了。这个差距越大，混乱会越严重，因为你整个的国家计划是根据这个数据来做的，那你的国家的政策就会出现混乱，因为你实际上你那个计划是无效的，你大家的计划都无效，你想这个国家会出现什么级别的混乱？我就说，只要你趋势在，你基础再差，你经济再不好也没关系，迟早会到。但是你现在如果当你出现混乱的时候，你具有任何优势都没有用，因为这些优势都会失去。这是一个很可怕的开始这是一个国家的运势从什么时候开始改变？就是从混乱开始改变。一个国家出现了混乱，这个国家就有问题了国运就开始出问题。我们讲几件事情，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大家都在关注这件事情，在大家都关注这件事情的时候，基本上没有谎言可以过得了新闻周刊说易富贤在去年的文章中认为，中国严重的高估了该国的实际出生率和总人口，错误的人口数据不仅拖延了人口政策的调整，而且还误导了其他政策。统计局需要使普查数据与过去保持一致，否则官员将被追究责任。因此，
2020年普查仍然令人担忧啊，这是新闻周刊。然后宝盈资产，这是路透社的报道，宝盈资产管理公司首席经济学家张志威他说，如果中国证实出现人口下降，那将是个大事情啊。基于联合国所做的预测，中国人口将在2027年达到峰值，这个结果远比市场和政策制定者预期的时间要早。然后生育率下降和社会快速老龄化将给劳动年龄人口带来压力，并打击生产率。中国将不得不彻底开放生育政策，并且更快的推迟退休年龄。然后是凯投宏观在周三的研报中说，我们用前次普查数据所做的预测已经显示，2030年之前，劳动人口将每年减少 0.5%，对 GDP 的影响也类似。增长放缓将使得中国在经济方面赶上美国变得更难，对中国全球地位有无形的影响。这就是你可以看到大家开始关注这件事情。当全世界都在聚焦这个问题的时候，这个问题的本质将无所遁形，所有的谎言都会被破灭。所以国家统计局在做一件非常愚蠢而且狂妄的事情，就是修改人口数据啊，这会让中国陷入一场混乱，而且这场混乱不是局部性的，是全局性的混乱，既愚蠢又狂妄。好，我们这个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下面讲讲拜登总统。拜登总统昨天去参众两院啊，4月28号参众两院做这个首次发表演说啊。那么他说了什么呢？他先说中国，然后再说他的政策啊。拜登是用来自中国的威胁和竞争压力，说服美国国会支持他的政策，就是美国的基建计划和美国的家庭计划啊。在离开白宫之前，他先是接受了小范围的全国性的电视台的采访啊。拜登在这电视上说，他说他们将在历史书上书写这一点，不是关于我们这里的任何人，而是关于民主是否在21世纪发挥作用。你知道事情发展的太快了，在这个世界上，在科技和其他的一系列问题上，事情变化的如此之快。问题是，在一个像我们这样的天才的民主国家，你能否在可以与专制竞争的时间表上达成共识？在拜登看来，民主和专制的问题是中美关系的核心啊，这个很重要。他说，他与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就这个问题进行了详细的辩论和讨论。拜登说，习近平正在打赌，民主不能跟上他啊，就没办法跟他竞争。后来拜登去美国国会啊，发表演说，拜登说，我们的民主能够实现他的应许，让我们所有的人有机会过体面、有尊严并充满可能性的生活吗？我们的民主能够满足我们的人民最迫切的需求吗？我们的民主能够克服撕裂我们的谎言、愤怒、仇恨和恐惧吗？美国的对手，世界的专制者正在打赌，他不能。他们相信我们充满了太多的愤怒、分裂和狂躁。他们看到攻击这座国会大厦的暴民，认为这是美国民主已经夕阳西下的证据。他们是错的，我们必须证明他们是错的。我们必须证明民主仍然能够行之有效，我们的政府仍然行之有效，而且能够为人民带来成果。他在演说中说，专制不会赢得未来，未来属于美国。拜登说，美国已经准备好起飞啊，这就是我刚才讲，拜登是用来自中国的竞争和威胁，说服美国国会支持他的计划啊。他在国会推出了一个新的计划，叫美国家庭计划啊。这个美国家庭计划 American Family Plan 啊，
这个计划包括什么呢？包括儿童保育、教育和带薪假期，总价值是1.8万亿美元。那么，拜登政府实施了1.9万亿的美元的这个紧急救援计划，然后公布了2.3万亿美元的刺激经济的基础设施计划，然后现在再推出1.8万亿美元的家庭计划啊。那么拜登说，美国正在行动起来，向前迈进，我们现在不能停下脚步啊。这些是我们作为一个国家共同做出的投资，也只有政府才有能力做出的投资。他说，这些投资一次又一次的推动我们走向未来。好，白宫后来做的解释啊，1.8万亿美元的美国家庭计划包括10年之内1万亿美元的新支出和8000亿美元的减税。那么支出包括延长今年救援计划当中的设立的扩大的减税计划，还有什么普及3到4岁儿童提供学前教育计划，为所有的美国人提供2年免费社区大学的教育，减轻中低收入家庭儿童养育负担，为照顾孩子、亲人或者是疾病康复者提供带薪假期。啊，钱从哪里来？钱从税那里来，将最高所得税率从37%提高到39.6%，收入超过100万美元的家庭，资本利得税和股息税率从20%提高到39.6%，就加1倍啊。包括现有的工资税和投资税啊，各为3.5%在内，工资和资本利得税最高税率从23.8%提升到43.5%，钱从这里来啊，这就意味着加税啊。但是他把这个加税的主要的部分是对高收入人群啊，那基本上是这样啊。那拜登总统这次在国会的演讲，主要是说服国会接受他的美国家庭计划。那么从去年年底到现在，美国推出了一系列的计划，涉及到都是上万亿的投资啊，非常的大。所以现在大家要考虑，所有的人都要考虑你的未来的规划是什么，要把拜登这几个计划放在一起来看。好吧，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啊。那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基于我们过去一段时间的运作啊，我想我下面会调整我们的这个时间，就是我们可能会推迟我们的直播时间，因为我们就连续迟到啊。那么这是一个，我先在这里跟大家打个招呼啊，因为时间上准备的需要的时间更多啊。另外一方面呢，我今天已经完全正常啊。那么我是前天打的针啊，昨天有影响啊，昨天影响蛮大的啊。然后我吃了一颗泰诺，我太太也吃了一颗泰诺，然后实际上昨天晚上就明显的好了很多，舒服很多，人就正常，然后早点睡啊，今天就恢复正常啊，大概是这样。好，我明线，庄邓开，谢谢啊，黄增培，谢谢，魏唐，谢谢，Rebecca 洛杉矶，谢谢方 Ken， 谢谢。好，观点，人口总数13亿左右还说得过去，但是人口趋势是连续性的函数。90年代各地的百日无孩运动有因果的，未来人口会阶梯式的暴跌，而且男女比例严重失调，构成巨大的社会问题。情绪，人们常说一句谎言要用10句谎言来掩盖，这次中国人口普查数据真是遇到了难过的坎儿。不过 CCP 还是有能力让它过关的，毕竟在20大前不会给一尊脸上抹黑。你还对他真有信心呢啊？提问，人口减少可以减少对
资源的争夺和竞争。随着科技的发展 ，AI 可以代替人口，廉价劳动力没有了，就这么危险吗？人口优势是中国的优势就是人口吗？是的，中国的优势就是人口。如果没有人口，中国没有任何优势，中国就是一个非常平庸的发展中国家而已啊。那么你说的人口减少会减少对资源的争夺和竞争，说的没错，某种程度上是，但是这基本上是我们过去计划生育政策的一个理由啊，你把人口当做一个负担，但是你把人口减少试试看，你啥都没有了，你信不信啊？所以我不同意你的观点。这一种说法或许不正确，但中国的第二大经济体是靠人堆出来的，这点是对的。中国的第二大经济体是靠人口堆出来的，你把这个人口数据减一半试试，中国第几排到第几去了？你看看。而美国的第一大经济体是靠钱堆出来的，赚1块钱只需要1秒钟，而生一个人至少得9个多月。你说最后谁输谁赢？靠钱堆出来，这个不 make sense。但靠人堆出来是真的，靠人堆出来是真的，但靠钱堆出来不 make sense。钱是从哪里来？你光印钞票行，你看看委内瑞拉是什么情况？堆钱没有用的，你钱自己，广东话叫糖水滚糖圆，你自己使劲发钞票，你看看结果是什么？那国家会崩溃的啊！提问：人口爆多的一个原因会不会是把人均 GDP 拉低，这样有理由说中国还未达到中等收入国，要求西方继续给予中国出口货物低关税呢？不是，哪个大哪个小。中共最大的特点是什么？中共最大的特点在不同的语境，它给不同的说法，理解吗？就是说他在这个环境下，我们是这个发展中国家，我们人均 GDP， 你把这人口再增加或者再减少多少都改变不了这个，因为你不可能大幅增加嘛，那么然后他在国内吹牛的时候，他就说我们大国崛起，他在不同的语境上，他基本上是什么呢？事实对他没有任何的约束能力，他只选择怎么对他有利，他就怎么说，所以他不会真的去这么去，因为他只要在嘴巴里把事实扭过来就行了，对吗？他哪会这么干啊？提问：统计局对人口数据统计也会像其他数据一样造假严重吗？我们整个主题都在说这个啊。观点：当全世界知道中共在人口数据作假时，也会更进一步的质疑武汉病毒来源是不是也作假。其实中共的信用早就破产，我认为是这样啊。所以他说的什么，我不觉得大家会有人相信他。提问：中国政府有没有可能强迫人民生孩子，比如最少生2胎，或者某些资格只给生2胎、3胎的人？谁养呢？问题是，你生下来你要养啊，你强迫他生可以啊。中国政府呢有这样的能力强迫大家生啊，但是问题是谁来养呢？你不能说强迫大家生下来，你不提供条件让他养，你怎么办？所以这个问题经常会有人提出来说，你可以计划生育，你就也可以强迫大家生。计划生育是不让你生，不让你生没有后续性，这个政策到这里咔嚓就停了。但是你强迫大家生是有后续性的，为什么？因为我没有条件生，我养不活两个孩子，你让我再生一个，那我就要找你算账了。所以这个问题，中共会想，我不觉得中共会傻到这个地步吧？你说呢？观点：中国的司法为政权服务，只要你是党员或者是党员亲属，立了案就能破。至于百姓的民事案件，要么不立案，要么不作为，要么踢皮球，百姓来回奔波，伤人伤财，维权之路举步维艰，所以很多人都怕惹事。我的父母从小告诫我们不要惹事，
要听话，老老实实守好自己本分，不听话也会被父母训斥或者打服为止。这就是整个帝王术的核心。当司法不能伸张正义，剩下的只有仇恨、恶意和不公。非常正确，非常正确，这就是中共的本质，也就是中共它缔造的这个所谓的共和国的本质啊。观点：民主的核心，一是民选，二是言论自由，不是单单发钱，非常正确。观点：虽然人口下降对中国有影响，但老实话，我还是希望人口继续下降，因为这个地球上人太多了，生态圈被人类社会破坏的这么严重，那濒危生物太可怜，我们不能阻止想生孩子的人生孩子，但是那些不想生的人不要鼓励他们生了。这就是这么多年这个计划生育的这种宣传深入人心。你看在这个话里面就有反应，就是这样，就是把人口当作什么？把人口当作负担啊，把人口当作负担，而不是把人口当作。大家知道，在一个民主国家，人口是什么？人口是资源，人口是选票，人口很重要，人口是宝贵资源。所以对于人口，所以你可以看到，大家看我对待小孩子的态度就非常明显，就是对待人口的态度。小孩子是未来，你看小孩子你在电影里面看到啊，一个小孩子，西方人对小孩子多么那种溢于言表的那种喜爱，可是在中国的这个小孩子的态度是什么？完全不一样啊，完全不一样。这为什么？小孩子生出来就是一张嘴啊，一双筷子啊，这态度就不一样。所以这个观点呢，很典型，非常典型，就是我们从小灌输的观念就是这个观念啊，这个地球资源有限啊，我们不要生那么多孩子啊，生多孩子掠夺资源啊，等等。观点：中共最大的特点就是骗，各种骗，甚至拿自己都骗，所以官员全是演员，个个都可以拿奥斯卡小金人啊。观点：对于中共会不会强迫人民生孩子的问题，我觉得他们会首先控制堕胎的自主权，把医院的流产手术数量控制起来，也许以后人流手术需要许可证，再过分一点，节育的产品或者手术都会计划起来，这是对的。这个是了解中共的人说的话。他现在第一步什么？第一步让你离婚很难，现在第一步是离婚很难啊，就不让你离婚啊。第二步就是这个网友是非常了解中共，人流手术不让做了啊，然后节育用品要慢慢控制起来，他会用这种暗藏的手段来，这个很了解啊。我拜这个观点。观点 CCP 不需要逻辑，强迫你生，强迫你养，养不活就媒体宣传人民不努力，这个我不同意，这太儿戏了。国策是不可能那么儿戏的，小孩子过家家啊才会是这样啊。提问：请问王先生，统计局的造假行为，习尊自己的认为如何？是他明令明示统计局造假，还是统计局自身揣摩上意，主动配合？习尊自己知不知道这是造假，而真实数据他或者高层掌不掌握？第一，习是国家主席啊，他怎么可能参与这种事情？当然他要知道肯定是知道的啊，这是没有疑问啊。现在是什么？现在实际上结果已经有了，然后就要编一套新的故事。这不是统计局在那里编，是最高的领导人到下面一起就是底下要给方案给上面，上面要点头，不点头一看这方案不行，重新来过，是这样的东西啊，理解吗？啊，他不会参与这种事情，怎么可能？他应该是什么？应该是统计局拿出最终的结果报上去，上面有指示啊，指示什么？这个要怎么要提出几个要求，底下再拿方案再报上去，让觉得不满意重新搞，应该是一个这样的过程。
真实数据他们当然知道，怎么会不知道？但我们讲统计局，月度数据啊、年度数据啊，特别是年度数据他们也会知道，但是月度数据他就不管了。观点：假如拜登基建政策通过，财政部拨出的款项50%会落在人工成本上，哎，又来这一套。哎呀，我就觉得你能不能说点别的呢？提问：对拜登说话时讲台上的人员布局深感有趣，老中青、黑白黄、男女比例，满满的政治正确，不知道王先生是否愿意点评一下？政治正确很好啊，政治不是应该正确的吗？政治不应该就是这样的吗？我觉得做得很对呀，如果你觉得不对的话，你应该全部坐满了白人是吗？中国在美国的一些华人非常的奇怪，非常的奇怪，他们是少数主义，可是他们非常的支持美国的白人优先政策。我觉得这真的是一群糊涂的笨蛋呢，这种政治正确对我们中国人是非常有利的呀，难道要白人优先吗？所以我真的非常不耻这种行为啊。提问：印度疫情已经完全失控了，而且变异的病毒更加凶猛，请问王老师会不会导致全世界疫情再一次全面爆发？我不知道会不会全面爆发，但是印度的疫情已经广泛的传播啊，这跟中国完全不一样。中国就把它捂住啊。当印度的疫情被广泛传播之后，全世界都在向印度伸出援手，帮助他。美国也有救助计划，美国有计划，欧盟有计划，然后其他国家都在帮助印度。我觉得印度这件事情会很快的控制住，我认为是这样。这跟中国的情况完全不一样啊。中国的媒体其实是在看笑话啊。情况我是非常讲政治的啊，在这些观点上我是很讲政治的啊。情况坐标山西，上月打第一针中国疫苗，昨天打第二针，打完发个预防接种凭证，终于搞清楚疫苗是北京生物，北京生物就是国药，国药。情绪，请问王老师，我现在在国外打中国支援的疫苗后，还可以打本国自主的疫苗吗？就是打两种产品，对身体会不会有影响？我不知道，这个要问医生啊，我不了解这个问题，我不能乱讲。观点：王先生曾经说过，中国人的逻辑缺陷，我没有看到就等于没有，我看到的就是一切，就是这样。中国很多宣传标语让你觉得这句话说的有道理，没有独立思考能力的人不会去质疑，反而像捡到宝贝一样，觉得自己知道了什么别人不知道的真理，愚昧。情况：王先生，我和爱人本来打算近2年生宝宝，但因为疫情原因，生宝宝计划延后。随之近2年来看国内形势变化和我个人的感受，我和爱人商量重新计划疫情后，想直接去国外定居，然后再生宝宝。现在纠结中，想听听王老师的意见。这是个非常重要的家庭计划。为什么？你在中国生活、发展、建立你的未来，和在去国外生活、发展、建立你的未来，这是2个完全不同的人生啊。你不能够就是仅仅是在一个很短的时间之内，看了一下不行了我就走了。当你没有把这件事情想深想透的时候，你跑到国外去，当你遇到一些困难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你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所以我看到很多的情况是什么呢？我看到的很多的情况是仓促做出的一个决定，然后又仓促的改变这个决定，这种情况是非常普遍。所以我觉得你不要那么轻易的，非常那么容易的把这个结论就下。我觉得你还是要看清楚，
看清楚之后，看清楚想明白，再做决定，再做一个，因为这不是一个旅行计划，或者说这也不是一个简单的这种我们叫换工作、换一个岗位等等，或者换一个行业，那毕竟都是一个我们讲局部性的一个决定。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家庭计划，所以我劝你还是想明白、想清楚，把这件事情想透，再做决定。做了这个决定就义无反顾，无论是在中国国内还是去国外。我不是说所有人都必须去国外，不是的，不是每个人都适合在国外生活，也不是每个人都有条件移民。所以大家要想清楚。我有朋友很好，跟我关系非常的好，他也有非常好的经济基础，很好的经济条件，他最后还是留在国内啊。我从来不说服他，因为这是一个人对自己未来路向的选择啊，所以大家要根据自己的条件、对这个世界的认知，还有你的 vision，做出最终的决定。做了这个决定，就义无反顾，好吧？这是我的建议啊。观点：资源论是脱离现有养老体制来讲，人口增长是维系目前养老体系的养老制度唯一方法，非常正确。我都讲过很多次啊。中国现在的养老体系，或者我们讲社保体系，养老还是小了一点，社保体系。中国现在的社保体系是建立在一个非常重要的前提下，第一个，经济持续增长，这是第一个，而且持续增长不能低于6%，这第一个条件。第二个条件，人口持续的增长，这两个条件缺一不可。为什么？因为本身中国的这个社保体系很多的窟窿，这个窟窿是从开始的那天，从它建立的时候就有的窟窿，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不断的出现窟窿，这就是中国政府在这个制度设计，在这个制度运行过程当中的千疮百孔。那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去年疫情出来之后，政府说什么？政府说我们为了抵抗的疫情，我们减费降税。减费降税意味着什么？减费降税就是有一部分企业不用交社保费，不交社保费中间就出来一个窟窿啊，政府没有帮他填，没有说啊这部分的税我帮着就把这个填上，他不填，不就出来窟窿。你比如说当年为了鼓励这个公务员进入这个社保体系，好，之前的税不补交，费不补交，全部跑步进了这个社保。那你想一下，社保是什么？社保是我现在交了钱以后领，你现在一进去2年之后你退休了，你就开始领了。那你之前没有交过费，那不是有个窟窿在那里？所以中国这个制度它不断的出现各种窟窿，为什么？中共在这件事情上他没有责任感，他不管这件事情，他没有责任感，中共根本不在乎这件事情。之前各种跑冒滴漏，挪用社保基金，社保基金拿来救股市，你疯了吧？所以中国的社保体系，你必须靠什么？靠人口的持续增加，靠经济持续的高增长，低增长还不行。高增长你才能让后面的钱不断的能够把那窟窿填上，你填不上这窟窿，你就完蛋了。所以你刚才讲的这个人口的高增长，人口的持续的增长，加上经济的不能低于6%的增长，你才能够盖得住。如果你这个2个因素出现，其中有一个因素出现改变，你这个结果都盖不住。它现在2个情况都出现改变，一个经济增长出现改变，中国经济增长，我们就说从2018年开始出现持续的回落，也就是说2000年开始
2020年开始不是2020年开始，中国经济增长已开始回落到多少？3左右。那你想想，经济增长的条件变了，还有一个什么？人口出现变化，人口出现变化，经济增长，然后社保体系、社保制度，你可以看未来一段很长的时间，中国的各个地方的社保都会噼里啪啦出问题啊，这是不会任何一个省出问题我都不意外，不出问题才意外，为什么？盖不住嘛。观点，我曾经在中国最大的白色家电工厂做过，工人没日没夜的打螺丝装壳，吃饭的时候乌泱乌泱的全是人，我就明白中国有今天就是靠这些工人打的一颗一颗螺丝钉组成的，非常正确。就是很多人讲很多人经常讲一个问题，说中国经济有今天是共产党好的政策造成的。我告诉你，中国要是没有中共，中国会比现在好很多很多，你信不信？你看台湾你知道啊。工人的工资3000多一点，周边的商品房小小的一套就100多万，那些普通的工人的工资比起一套房的天价，我觉得真正荒唐又可笑。人口越来越少，那些高楼注定摆脱不了成为鬼楼的命运，非常正确。情况最近有朋友办理护照，说疫情现在商务旅行不予办理护照，必要的劳务派遣报上级管理机关审批通过才能办理护照。实际情况，国外的人力部门没有护照是根本没有办法给办理劳务合同的，按照这种逻辑基本上没有办法办理护照。另外，护照办理就是个人取得合法身份的权利，跟疫情没有毛关系，所以个人的权利就这样被剥夺。护照是什么？护照就是旅行证明文件，不给你办护照是什么意思？就是剥夺你旅行的权利，或者从法律概念上来说，就是剥夺你迁徙的权利，就是违宪啊。提问，当然中国的宪法，中国政府天天在违宪。提问，请问王老师，病毒造成的死亡的瞒报是否加剧了这次人口普查数据的难度？我觉得以国家层面来说，这个人口数据我看不到这次死亡人数会形成这么大规模的影响，未必啊，就是疫情造成的死亡啊。因为大家知道，中国是以10几亿人口的数据啊，这个基数是很大的。你要改变这个大局的话，要靠什么？要靠基本面的改变。基本面的改变是什么？婴儿啊，结婚啊，是整个社会层面局部的这种，对这个大局影响不大。情况，微信公众号疯狂的对人口数据质疑，说中国人口不可能减少，虽然新生儿少了，但是老人更长寿了。疯狂用疯狂是对的。情况，国内抖音低质内容横流，这是中共最乐意看到的。这些低质内容加强了中共洗脑。提问，公务员的退休金年年都加，但是社保空洞越来越大，政府好像不想办法。感觉非常奇怪，难道政府不担心吗？还是鸵鸟心态？地方政府的态度是什么？如果大家都没问题，就他这一个省有问题，他会很担心啊，他会非常担心。为什么？影响他仕途啊，因为大家没问题，他有问题啊，说明他能力有问题。如果大家都有问题，地方官员一点都不在乎，为什么？不是他的问题，不是他的能力的问题，不是他的管理出的问题。所以中国官场的心态就是这样，我不要单独出问题，出问题没问题，如果大家都有问题，我也有问题，那就没问题，就是这样的问题啊。提问，王老师，如果人口减少，为什么还有城市处于小学学位不够的情况？
如果未来人口减少幅度过大，未来的教育会不会崩溃？好问题。好，就两点。第一点，为什么有些城市学校学位不够？城市学位不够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大家知道总的人口是个盘子，但是呢，在中国国内，人口是流动的。人口流动趋势是什么？人口流动的趋势就是向大城市集中。为什么会向大城市集中？3个原因。第一个，工作机会大城市多，小城市少。第二个，社会公共服务品大城市比较好，就小城市比较少。第三个，机会大城市多，小城市少。所以基于这3个原因，所以人口都在向大城市集中。大城市集中，所以大城市的人口是在增加的，大城市人口是在增加，但是中小城市的人口是在减少的，所以总数在减少，但是局部的大城市它的人口是增加的。当它大城市呢，如果它的这个公共服务品它不随着人口增加而增加，或者不匹配的时候，就会出现大城市还有学位不够的情况，这就是管理能力很差。观点：人口普查填完都是上传的数据，包括收入、房产、车辆全部填写，所以很快了解具体情况。刚刚普查完，浙江各地出台人口政策。二会婚姻问题热炒，东北各地的2胎信息表明人口问题很严重。OK， 观点：印度的疫情会再次影响地缘政治局势，对 CCP 大为不利。OK， 好，明谢10月天，谢谢 Harry 冯，谢谢 Helen， 谢谢 Rick Han， 谢谢 Elizabeth New York， 谢谢，请王老师喝茶。我是台湾老师出身，我们上课时都是用丹田发声，不伤害声带。那我要学习一下，好吧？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